啊！一刀斩了，然后又厄运触发了。我想来摸一下妹子的说，你看，如果我们刚刚都不救，我们开门就闪，开门就闪。但是我们不是这种人，我们不是这种人，我们一定要努力的抚摸妹子，把妹子救起来。哦，我们有一阶技能喽，可以。那有这个技能之后，杰克就很强。这个技能之后，他就跟鬼一样，他就呜跑快跑快。但是没有这个技能之前，他就跟大便一样，好不好？他把这个技能用掉的时候，也跟大便一样，就是个废物，就跟小丑捡不到那个砖头一样，垃圾，垃圾。我后来都很生气，捡不到就很生气啊。富察氏没错，富察东音，那个富察傅恒就是标准的工具人。什么下辈子和女主角当情侣，下辈子你会和我在一起吗？这都是屁话，哪来的下辈子啊？你都不知道这辈子什么过不过得完欸，那个都是屁话，安慰人家的啦。哎，这个就是，所以我跟你讲，这辈子有爱就去追，有梦就去追，不要什么下辈子，没有下辈子，傻傻逼，就算有你也不记得上辈子是什么东西了，好不好？我跟你们讲。